在我们中间。天主国与自信国主耶稣对父神说：正如你父在我里面，我也在你里面，使他们也在我们里面。约翰17:21，道德经混成章第25，有部混成，天天地生，其寂寥兮，独立而不改，周行而不殆，何以为天地母？吾不知其名，自之曰道，常为之名曰大。大曰始，是曰远，远曰反。故道大，天大，地大，人亦大。欲中有至大，而人知其一焉。人法地，地法天，天法道，道法自然。大万军之耶和华说：从日出之地到日落之处，我的名在外邦中必尊为大。在各处人必奉我的名烧香。马拉基书1:1，老子曰：道大，天大，地大，人亦大。道德经混成章第25，皇母老母娘即是无极老母，无极老祖，无生老母。皇母天父，天上的父也，和华万军之耶和华神，上帝真神，阿拉真神。